特朗普又对中国放狠话，但这次所有人看完都忍不住笑了。特朗普又放话，以要求中方想办法减少10亿美元贸易逆差。观察者网报道，因对进口钢铁和铝提高关税计划，美国与贸易伙伴国之间口水战愈演愈烈。特朗普8日又称，已要求中方想办法在今年减少美中贸易逆差10亿美元。战壕简评。看到特朗普放狠话，会让人非常感兴趣，但点进去一看，原来果然是要减少贸易逆差，一看数字10亿美元，还是让人忍不住有些想笑。为什么？因为2017年美国对华贸易逆差同比增长 8%， 达到创纪录的3750亿美元，加上服务业后的美中总体贸易逆差甚至增长了 12.6%， 达到5680亿美元，是10年来的最大赤字。10亿美元相比5000多亿美元，相当于2%不到。特朗普咬住后槽牙，喊出了让中国减少2%的贸易逆差，看到这样的数字，难道不让人觉得好笑吗？但是，现实情况却是，这个目标，如果美国不做调整，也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因为2018年1月，美国对华贸易逆差同比增加了 16.7%， 达到了360亿美元，这是2015年9月以来单月最高水平。如果按这个节奏发展下去，美国对华贸易逆差肯定还是增长不少。所以，特朗普的数字看似可笑，但却依然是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试想，美国一方面需要投资，而自己储蓄率又不够，国际投资进去需要购买商品，美国又没有，这不是必然会导致贸易逆差吗？如果美国储蓄率足够高，内生投资足够强，这种需求当然就没那么强了。譬如，特朗普刚刚对钢铁和铝制品的进口征收更高关税，结果就遭到了美国国内的强烈反对。事实上，美国对华贸易逆差很大程度上是互补性的，所以虽然顺差在中国，但利益则是平衡的。更为重要的是，美国至今限制对中国进行高科技产品的出口，这又强化了贸易逆差。所以，美国要真想削减贸易逆差，首先就是解禁一些产品的对华出口，同时中国再多买点美国的能源产品等。如此，或许中美之间可以达成更加深度的合作与妥协。文：战壕。